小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制作好吃又好玩的食玩拉面造型手工糖。哇，拉面饺子好吃又营养，做法又简单，大家赶快来玩一玩。里面有许多包食材，把模具剪开，加水，里面有分界线，加到这儿，把蓝色袋子的包装打开，倒进去。搅拌均匀，搅拌好了之后，搓两个面团，放进盘子里，压一压。压成一个圆形的面皮，再做一个然后把面皮放到饺子模具里，再把模具剪开。红色的包装袋，这个是饺子馅啊，包上去。合上模具。一个饺子就做好了。在这个面皮里再加入饺子馅，
做一个卷饼。哇，好多馅，一定很好吃。然后在这个模具里加水，不要超过内侧线，把黄色的包装袋打开倒进去，充分搅拌均匀。好了，在这个模具里加水，加到内侧线处，打开这一包，搅一搅。然后把塑料袋打开，用牙签在下面扎一个小孔，好了，粘到这里，哇，拉面出来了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今天就玩到这里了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记得点赞、订阅哦。拜拜。